今夜微风轻送，把我的心吹动，多少尘封的往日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军长。今天是我徒步旅行的第1241天，现在是在拉曲前面罗马镇前面的一个大山上扎的营。然后这对面的话是一个雪山。这个地方的话应该是一个无名垭口吧，海拔的话是4800多。但是这个地方的话风特别的大。昨天晚上在这里扎营的话，扎了4个小时才扎起来了。然后新买的帐篷也全部被风吹坏掉了。昨天晚上到现在这个风都没有停，特别的大。然后我这个车子的话是用这个大石头压住的，前面掉了3个石头，这个车尾这个上面的话也压了一个大石头啊。不压石头的话，这个大风一来的话，会直接把这个车吹翻啊。昨天晚上我这个车那个大风来的时候，600多斤的车直接就吹翻了，特别的可怕呀。这个地方的话，方圆几10公里都没有人啊。然后周围的话就是那个草原、高地滩，跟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地方的话，虽然说没有那个狗熊啊，但是有那个狼啊。昨天晚上把那个帐篷扎好的时候，听到狼一直在这里叫，整个晚上我都没有睡，差不多4点钟才睡吧。所以说今天早上的话也睡了一个大早上。然后早上的话先那个做饭吃，把饭做了吃了的话，再继续往前走。看一下我这个小乖，我这个乖乖的话早上跑出去了，太冷了又跑进来了。早上的话煮一个绿豆稀饭啊，因为这边海拔太高了，煮干饭的话是煮不出。然后再炒一个酸菜，将就吧。稀饭加那个酸菜，吃了好几天的稀饭了，因为这边海拔太高了，没办法煮熟，说只能煮稀饭。是否还记得我？还是遗忘了我？寂寞的微风轻送，吹散了我的梦。现在行李收拾好了，准备出发了。感谢大家一路的陪伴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下个视频见。